所幸今日啊，可真是美。所幸为人忠贞。但比起让你留下来继续伺候我，我更希望你能有个好归处，好好过日子。初夏，奴婢走。不是，本宫嫁了自己喜欢的人，也希望你可以嫁给自己喜欢的人。像江雨冰这样深情的男子，世间难得，你可千万不要因为自己的腿伤拒绝了他的情谊。可奴婢这一走，主的身边却没有个亲近的人了。索性啊，你有这个福气离开宫里去过平凡安宁的日子，就要好好珍惜眼前人。你知道的，这样的日子本宫有多向往。可是这辈子本宫也只能留在这儿了。主的话奴婢记着了。好好跟江雨萍在一块儿，本宫一定会让你体体面面的出家的。所幸今日啊，可真是美。所幸为人忠贞，皇上也看重。这一次得皇上赐婚，嫁给江太医，真是让人欢喜啊。奴婢嫁人以后不能再日夜伺候您了。哭什么，大喜的日子。江雨冰啊，你可要好好的待索性啊。微臣一定尽心尽意的待索性，疼惜索性。听说你置了宅子，你们就好好过日子，有什么短的缺的就尽管跟本宫说。微臣感激娘娘，家里一切都安置好了，还请娘娘放心。奴婢不愿远离主，但求日后得闲的时候还能在进宫当几日差也是好的。只要你愿意，翊坤宫随你出入。谢皇贵妃娘娘。好了，吉时也到了，索性该欢欢喜喜的出嫁了。皇贵妃娘娘和索性主仆情深，难舍难分，可是也不能耽误了吉时啊。娘娘该给索性盖上盖头了。索性，只能送你到这儿了。
出了宫就可以安身过日子，不必再担惊受怕了。奴婢就是担心您，您现在一个人，宫里能伺候你的大丫鬟就是灵芝和云芝，您又不肯要新人。等有了放心的人再说吧。锁心，锁心，李公公，给皇贵妃娘娘请安。好不容易换了职，还好赶得上来送一送你们夫妻。你是在皇上面前当职，何苦还跑这一趟？你们的喜事我打心眼里高兴，咱们仨是旧相识，如今索性有了好归宿，我也就心安了。索性你和江太医好好过日子，宫里有我伺候皇贵妃娘娘呢，你就放心吧。嗯。哦，对了，今宵有五十亩良田，是我送给你们的新婚贺礼，可不许推辞啊！哎。多谢李公公。索心，你还记得吗？以前你带荣华，我就说过，你定会荣华平安。是的，承你吉言了。宫门快关了，皇贵妃娘娘，李公公，我们该走了。哎，快走吧，主，快走吧。皇上和淑萍妹妹在看什么书啊？这么有趣。是纳兰容若的《饮水集》，臣妾入宫前就知道皇上最爱纳兰词。这纳兰的词啊，确实极好，读起来啊，口嚼有香。臣妾最爱的是一句：“而今才到当时错，心绪凄迷。”纳兰容若写情真挚浓烈，又不似灰飞烟灭般穷尽。必得细细读来，才得隽永之味。这良日如斯啊，本该与两位爱妃饮酒作诗的，总胜过前朝的老头子在朕的耳根前聒噪。罢了，等明日朕将张廷玉告老还乡的折子发出去之后，朕就可以清静些了。皇上国事安定，可家事……皇上啊，永皇的福晋来回禀说，开春以后永皇的身子是一日不如一日的，皇上得空该去看一看呀。唉，这永皇的病啊，无非是自己的心思重，而且生了不该生的心思。朕已经叫齐汝去给他瞧瞧了，让他安心静养，不要再生这些无妄之想了。可是臣妾放心不下。那得空的话，你就和纯贵妃去瞧瞧他吧。是。阿娘，皇娘要害你。太爷。阿娘。太爷。太爷，你是不是又冒眼了？你怎么又吐血了？臣妾去找太医。不要了，我刚才做了个梦，皇娘她……今儿是孝行皇后的忌辰。